喂，哎呀，我死到一半，你打电话给我做么？他到了。啊？现在？爸。伯父，立正。反正子虹他爸也不会常住，你帮我找间屋子，当作是我妈的家。给我一天最大间的房间，不要看我菜头啊！你找个人，连我妈。阿姨，啊，您今天会做梅菜扣肉吗？啊！父王啊！这我也是啊，表弟。表弟？这哦哦，他是我儿子啊。你连我舅舅。舅舅，嗯，能从事什么行业？律师。你不要让我知道还有事情瞒着我。你有没有骗过我妈呀？我最不骗子，懂吧？你的意思是说我这么做对不起她是吧？你吗？是我啊。到底要我怎么样？你要我马上消失是吗？舅舅，有心事啊？你不要一直用钱来逼我，可以吗？你每天都这么怕，说实话啦。Hello， 我给你红包，给你面子。打女人！你跟朝阳为什么合起伙来骗我？完蛋！快报警！我是说，打电话给警察